所以我觉得人生呢，这个安住在哪里？要安住在自在里面，安住在放下里面，安住在解脱里面。所以，我觉得人生应该安住喺边呢？安住喺自在解脱里面。所以《金刚经》就有说啊，应无所住而生其性啊。所以《金刚经》里面就有话，因，师傅，对不起。应无所住啊，应无所住而生其性啊。应应无所住好而像生其太性。阳，你说它住在哪里呀？太阳没有地方住啊，但是太阳永远的光明啊。应无所住而生其心，就好似太阳同埋月亮咁，俾我哋嘅咧就系有佢嘅光明同埋佢嘅存在。所以我们有的时候，这个所谓不化从理故啊，要偏移不精神。我们一个人在不化从中经过，你一片的叶子都不给它靠到身上，那就是说，你可以在五欲六尘里面生活，不在上面贪恋呐，不在上面执着啊。你才能得到逍遥自在呀。就好似我哋喺百花丛林过，能够遍叶不沾身，咁就最好噶啦。因为我哋过嘅时候，能够呢啲嘢都唔沾到我哋嘅身，即系话我哋冇执着到。所以我就觉得，我们人生呢，应该像，做一个皮箱，要提起的时候你提起，不要用。能放下的时候，你就放下呀。你当的放下，不放下，揣着一个包裹皮箱，也很辛苦啊。所以我觉得我哋人生就应该好似做个皮夹咁，识得放低，亦都识得提起。如果你成日揽住佢嘅话，咁你其实都系非常之辛苦噶。所以，因此，我们的身心啊，在这个世界上，应该怎么样的来生活？不要太贪心，也不要太排拒。所以我觉得我哋应该点样生活呢？我哋嘅身心先至会安住呢？就系唔好贪心，亦都唔好抗拒。该来的会来的，是你的；不该来的，你欲望再多也没有用啊。系你嘅就系你嘅，唔系你嘅，你即使去贪求、强求，都系冇用嘅。所以我们对无欲的生活啊。在佛教里面，不是说一直要排斥，只是告诉我们要处理五欲的力量方法，让我们不要受五欲的人辱，不要去执着五欲。所以我哋对五欲嘅睇法唔系话要我哋去排斥，其实就叫我哋唔好去贪，亦都系话俾我哋知应该用力量、用方法去做，而唔好执着嘅。这一段经文刚才念过了，我们现在再来讲第五段的经文呢，叫做“得主功德法嗱，呢段经文我哋而家已经睇过噶啦，咁而家请大家都翻开去第五段讲得诸功德法。”现在我请廖小姐再念一次，我们来讲。我哋而家请廖小姐再同我哋读一次，然之后我哋先再继续讲。五得诸功德法，如是我闻：一时，佛住舍卫国，其树给孤独园。时有天子容色住庙，于后夜时来诣佛所，稽首佛足退坐一面，其身光明遍照其树给孤独园。时比天子说偈问佛。云何得名称？云何得大财？云何得流民？云何得善友？以是世尊说偈答言：持戒得名称，布施得大财，真实得流民，恩惠得善友。是彼天子复说偈言：久见婆罗门，谛得波涅盘，一切布已过，永超世恩爱。是彼天子闻佛所说，欢喜随喜，稽首佛足，即末不现。十
比天子文福所说欢喜随喜，七手扶足，寂寞不限。我这里没有讲这个得主功德法前呢，有几张纸条，大概是刚才来这里讲经的时候有人递交给我，要我回答这个问题的。我未讲这一段经之前呢，我手上有些字条，那字条上面有些问题，就是刚才我入来的时候可能有人想我在今晚就解答的。他说听说啊，深圳啊有一个二奶村，是香港人第二个家的地方，也是香港本地太太最烦恼的问题，问我怎么办。他听讲在深圳有条二奶村，咁亦都系香港人的第二个家庭，亦同时都香港太太非常之烦恼的问题，问我到底点算。家家有一本难念的经啊，家家有本难念的经。这个男人女人，不管他哪一个，有了婚外情啊，另外一方面先要自我检讨。其实无论男人或者女人啊，如果有了婚外情的话呢，另外一方呢应该是自我检讨。必定自己给我的另一半呢不能瞒着他才去有婚外情呢，必定是因为你自己不能够给你的另一半满足，因此之故才有婚外情发生。这个另外一半有了婚外情，我们扣啊闹啊，所谓一扣二闹三上吊啊，那是没有用的呀。如果另外一方有了婚外情呢，即使你一哭二闹三上吊呢，都是没用的。